天热了，兄弟们都干得怎么样呀？昨天早上我6点就出门了，10点钟才回家，就跑了那么一点钱，是不是我方法不对呀？一会儿我把我的流水账式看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哪儿没做对。总是觉得付出和回报他们两个不成正比，好想找个师傅带带我呀。这个订单是老客户的6人公寓，需要拆装1.5米的床，还有冰箱、洗衣机要搬，椅子、电脑若干，还有一个小茶桌。上楼对上楼，没有电梯，我一个人实在是干不了，只能叫来我的2个小徒弟来帮忙。但是到地方以后又出现一个小问题，车开不到单元门口，1楼是车库，两边加起来有150米左右。没有想到情况这么复杂，说过的价钱又不好意思加钱。3个人2个推车，干了4个小时。如果是你们，会给客户加钱吗？6点半干了第1单，第2单的话是11点，现在是最后一单。明天需要从家里拿一条毛巾擦汗呀，这天爽得很。现在9点多了，还有这么一车货还没有卸完，真是愁死我了。问题是还要搬到3楼，中间还有台阶。昨天干了10几个小时，就赚了那点钱。